面包馅，用勺子来打开啊，开得开，给我来个小红心。哎呀，哎呦，哎呦，哎呀，这壳太死，看一下这肥不肥啊？哇，据说面包馅有特别多的膏，看一下我这只有没有？看看我这只，这边给它拔下来，这个是它的血液。 打开看看有没有红膏，哇，肥不肥？觉得肥的给来个小红心啊！蘸点调料，太香了，哇，超多的膏，有黄有膏。 双击双击，哎呀，太棒了！看一下里面的肉啊，不行了，打开，看一下肉多不多？哎呦，哇塞，满肉！哎呀，太硬了！啊，这里面肉太多了。